针打下去的那一刻，身体还抖了一下。台北市长柯文哲推动65岁以上长者免费施打肺炎及流感疫苗，找来爸妈来站台，为了宣传，自己也免不了挨了一针。不过看这反应，怎么柯文哲比柯爸柯妈还要怕痛？这个还是痛，还是有反射动作的。没有那个针，看针头的那个粗细，越细当然越不痛。不过那个。我也要看那个药水是不是水溶性，很容易打。每回谈到医疗相关问题，柯文哲都侃侃而谈，但医生出身的他却在之前上节目时犯了大忌。身为前总统陈水扁医疗小组召集人的他，竟然在节目上说出陈水扁的病情，还说陈水扁刚开始是装病。坦白讲，我很少看到这么典型的病例，就心那种心理因素后来引起真的器官实质病变的。我有些讲说，你当医生讲这个也不对，泄露个人各自说出口的话无法收回。陈水扁因为他的言论，心情大受影响。医疗小组更发出声明，指柯文哲不了解精神科及神经科，而且很久没有参加小组讨论，对陈水扁的病情已经不了解，决定开除他召集人的身份。他的个性等等，就是说在没有办法有充分的时间去做确认之前，做了一些回复。我们认为就是种种这个原因加起来，也许他不再适合当这个召集人。其实我也没有时间了，那个你挂着名字不做事也不好，因为事实上现在都是那个高雄长庚那个陈顺胜教授在负责的，所以其实我根本呢，我只是偶尔去高雄看一看阿扁的，平常也没有办法处理他的医疗问题。可是他们没有跟你沟通说发报。没有啦，外公哦，其实我跟阿扁哦私交也还好，你知道，我去高雄都去找他。当然，我讲话有时候不精确的，你知道。柯文哲近来失言一波波，即使前阵子靠着公开行程不安排媒体联访，降低失言的机会，自己上节目专访又控制不住自己的嘴巴，快人快语，性格难改，也让自己一再陷入失言风暴。